天我们吃炸酱面、生煎包，还有糖醋小排。蟹黄，真棒！杀人的。我们这是猪蹄、五谷鸡爪、火鸡面、炸酱面啊，先吃这个，订了很久了。慢慢的胶原蛋白。我要蘸鸡爪。特别解腻。他居然在等我，没跟上你的节奏 ，sorry。猜想试一下吃整颗蛋，好大捏的。
同步一下。好的，来。差点没同步上。你大盘吃慢一点，我就把它打走。装饰，对。拜拜。Hello， 今天我们吃炸串。哇，好香啊！好辣椒。好好吃。五谷鸭爪。烤韭菜。牛肉串。小香肠。哇！鱿鱼。这我最喜欢的。土豆。烤土豆正好直接的。烧烤的豆角。鸡脚筋。薄荷。真好吃。鱼肚。油炸的，酥酥的。油豆腐，这个可特别入味。Hello，想看我吃炸鸡的朋友来啦！
牛乳霜，头发真的不是白的，真的是粉底液。真的好吃。